哥，都准备齐了。这些东西不好搞，跑了好几个地方。没被人看见吧？没有。车加满油了没？加满了。他按你说的，我还备了两桶。阿龙，你把车开到大门外面300米，左边树林那里等着我，车一直着了。好。阿龙。Let's go.